两种人，第二诗，作者杨振如。有一种人，头壳写尖尖，规日闷伫钱甕仔内，目睭互自私自利的钱屎哥糊咧，喙一开就臭甲袂偏哩。另外一种人，规世人浸伫拗臭的酱缸内底，结群成党，无权无势，下摆笑着，心中无是非，根本毋知公平正义是啥货。年久月深，头壳照害去，规身躯拢是无名症毒。这两种人拢真歹母，因的病症找无药仔通医治。